民众党主席柯文哲时常语出惊人，近来网路流出批评副总统赖清德访美的诡异音档。不过他确实在美国，就这次见面会搞得声势好大，每个人去就可以领800块嘛，就去年可以帮他站台啊，那比蔡英文场面还大。到底是不是柯文哲的声音？主持人陈斐娟找来 AI 公司，让专业程式用科学方式追真相。一开始我们先来取一段真正的柯市长的声音。哪个地方进步？你讲不太出来了。揭露 AI 辨别技术，各截取一段真假柯文哲的声音，套入系统比较两者发声。如果音节相似度数值超过0.84，就是同一个人。最终结果介于0.73到0.74间。AI 系统辨别这音档并非柯文哲本人。好，什么是音节啊？可不可以解释一下？那每个人的特色其实他都有习惯。那这个部分要去做造假，它尤其是当数量多的时候，我们可能好几句话都是会有非常多的音节，那同时间都要做到完全符合，其实不是那么容易。为了确保声音可以完整进行比对，系统会透过声音萃取净化，消除背景音，只要20分钟就能得知结果。像我们看到过去川普的例子，他都会假假正真，它不会整段都是假的。我们看这个档案其实有一点像，我们会均匀的采样，那确保是说，假的真的都有被采到。选战打得火热，网传消息真假难辨，掌握 AI 趋势，透过尖端科技找到通往真相的清晰路径。3立新闻综合报道。